哈，心灵相通，左转啊。所以说嘛，怪不得公司没有人当你是女人，一点女人心理都不懂，这叫做欲拒还迎吧。哼，尤其她那么漂亮，什么都被你猜中，那还有什么神秘感？嗯，这里有20块，拿去坐计程车，我还要赶去追求理想。